上周末的连日大雨，让不少民众所饲养的家禽、家畜动物呢都被水给冲走了。在瑞芳呢，在2号晚上，甚至有民众在瑞庭国小附近就捡到一头牛，并且也报警处理。经过1天1夜，主人终于前来把失踪的牛给带回家了。 在连日大雨过后，很多民众饲养的家禽家畜都被水冲走，没有想到连牛也因水患而遭殃。昨天晚间，有民众在瑞庭国小附近捡到一头牛，于是赶紧通知员警前往处理。因为牛身上没有任何烙印及耳环标志，所以无法得知饲主是谁，所以暂时先安置在瑞芳警分局，等候饲主前来指认。所幸经过了1天1夜，在今天上午， 饲主终于是前来认领。有啊，我有看到啊。系啊。我咧菜园啊，佮水甲冲落去啊。系啊。有啊，我讲牛阮死去啊，结果佮无死啊。是人拄送我无偌久啊。系啊。啊，迄天落暴雨吼，袂赴通收。伊挽起来有，阮遐菜园有迄个挽起来，都迄个走出来啊。 饲主表示，在31号当天下了那场豪大雨，使得养在自家菜园的牛被大水整个冲走。饲主有人眼见却来不及抢救，原本以为找回来希望不大，没想到有被民众发现后，员警还带回分局安置。饲主说，真的是很幸运，也很感谢员警的用心。迄个阮囝有迄个啊，苦王去哩啊。 伊昨伊咧捡到的人送来，遮的人有看到，早唔通知阮讲伊甲送来遮安尼。谢啊，无真可怜哩，真可怜。瑞芳分局表示，这还是头一遭捡到一头牛，在这期间也吸引不少民众停下脚步围观拍照。幸好在经过1天，这头牛总算是找到了它的主人。记者陈威，瑞芳采访报道。